知道大家都看过什么让人印象深刻的综艺节目呢？让小编很印象深刻的就是湖南卫视的节目《变形记》了。说起这档节目，大家一定是特别熟悉的吧？这是一档教育节目，就是把城里那些性格叛逆、暴力的孩子和大山里的孩子互换身份，互相体验彼此的生活。确实，城里的孩子来到山区，看到如此贫困的家庭和朴实的父母，被深深感动之后就变好了。如今城市的孩子一个两个，基本上都变成了网红。那当初跟他们互换的农村孩子怎么样了呢？这档节目中，不少的观众被山区孩子的勤劳朴实给感动。小编当时看节目的时候，真的是非常心疼他们，小小年纪就那么懂事，照顾一家人，感触真的还蛮深的。城市孩子刚来到新家庭时非常不适应，就会展现出他们暴力的一面，打砸都是正常的，有的直接跟工作人员争执起来，因此也是吸引来了一大批的观众呢。节目结束之后，孩子们回到各自的家中，城市孩子依然潇洒，而农村的孩子却大变样。当时参加节目的孩子的父母跟记者透露，有的说他们的孩子回到家中就非常努力的学习，以后想要走出大山。但是其中有一位父亲说，他的孩子回到家中之后就像变了一个人一样，变得非常嫌弃家人，嫌弃这个家，一心只想回到城市那个家。说到这位父亲感到深深的懊悔，当初真不应该让孩子参加这个节目。听到这个消息，小编真的是替这位父亲感到心寒啊。说白了，这档节目就是有钱人的游戏，这些农村孩子却当真了。